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紫云健康频道。你知道吗？90%的人在药店买补肾药时都会犯一个致命错误，看到地黄丸3个字就以为都是一样的，结果呢，该清火的时候在滋阴，该明目的时候在补肾，钱白花了不说，身体问题还越来越严重。今天我们接着上一期视频的内容，和大家聊聊市面上常见的4种地黄类中成药，它们的功效和特点。这期视频我将为大家分享4种地黄丸的功效和作用，以及如何精准的选择。在接下来的10分钟里，大家将学到4种最常用地黄丸的真正区别，如何根据自己的症状精准选药，什么情况下绝对不能用错药，而且我还会分享一个自己临床的用药秘诀，能让药效提升30%。我们先看第一部分，对地黄丸家族认识。首先，我要打破大家的一个认知误区，很多人以为地黄丸就是地黄丸，就是补肾的，其实完全错了。我们打个比方，地黄类中成药就像一个大家族，也分门派，每个门派都有自己独特的武功。如果大家用错了，不仅没效果，还可能适得其反。在这里我告诉大家它们的区别。先看第一个，知柏地黄丸，专治肝肾阴虚火旺形成的虚火。知柏地黄丸其实就是在经典的6味地黄丸基础上加了知母和黄柏这2味药。可能有人要问了，知母和黄柏是啥？简单来说，它们俩都是能滋阴的药材。知母的滋阴效果挺不错，而且它还有个厉害之处，既能清实热，也能清虚热。清实热的时候，知母常和石膏搭配，最典型的方子就是白虎汤。清虚热的时候，它就和黄柏搭档。再说说黄柏，它属于清热燥湿类药材，是3黄之一。3黄味道都特别苦，中医常说苦能燥湿，黄柏主要就是去下焦湿热的。下焦在哪呢？我们在之前的视频6腑包含什么以及6腑的作用那一期视频里详细说过。这里回忆一下，大概就是肚脐眼下面，包括膀胱、肠道这些地方。可能有人会疑惑，燥湿不应该伤阴吗？为啥黄柏还能清虚火？其实呢，黄柏虽然味道苦，但它质地比较柔润，所以既能燥湿，又能在一定程度上滋阴，和知母搭配在一起，专门对付虚火。这里得跟大家仔细说说虚火和虚热的区别。虚热就像身体里有一团散不开的热气，表现出来是低热、潮热，或者总感觉心里烦躁发热。而虚火是局部的问题，比如反复长口腔溃疡，脸上老是冒痘痘，还有遗精，这在中医里叫阴虚火旺，导致精液不受控制。知柏地黄丸适合调理肝肾阴虚、虚火内热的情况，具体症状有腰膝酸软、头晕耳鸣、反复口腔溃疡、经常长痘痘、牙痛，特别是那种隐隐作痛的、口干咽痛、两拳发红、男性遗精、盗汗、五心烦热。现代医学中的神经衰弱、肺结核、糖尿病、甲亢等，如果有上述症状，也可以考虑使用。但要记住，现在很多西医诊断的病，症状不像以前那么典型了，因为经过西药治疗后，症状会发生变化，所以不能一听到是这些病就盲目用这个药，得看看有没有阴虚的表现才行。再看第2个，杞菊地黄丸，专治肝肾阴虚导致的眼睛问题。它是在6味地黄丸的基础上加了枸杞子和菊花。枸杞子可是个宝藏药材，它属于补阴类，不仅能补阴，还能补血。红色的枸杞子就像蕴含着满满的能量，能补阴、补血、补精，还有明目和补阳的作用。不过南方人吃枸杞子的注意，因为南方人大多有点脾虚，吃了枸杞子可能会拉肚子，因为它有通便的效果。菊花大家都熟悉，它不仅能解表，还有清肝明目的作用。枸杞子养肝阴、养肝血、明目，菊花清肝明目，这2味药和6味地黄丸搭配在一起，就成了专门调理肝肾阴虚的良药。我们看它的适用症状：视物模糊、两眼干涩、迎风流泪、休明畏光、眼睛容易疲劳。现代医学中的神经衰弱、球后视神经炎、视神经萎缩、中心性视网膜炎、慢性青光眼等，
如果符合肝肾阴虚的表现，都可以使用。再来看第3个，明目地黄丸，眼睛问题的升级版。如果说杞菊地黄丸是治疗眼睛问题的基础版，那明目地黄丸就是升级版。现在用眼过度的人太多了，除了眼睛干涩，还有眼球发胀、发痒的感觉，这就需要明目地黄丸了。它在杞菊地黄丸的基础上，又加了4味药：当归、白芍、白及里、石决明。当归和白芍是经典的补肝血的组合。中医有个概念叫肝体阴而用阳，意思是肝脏储存血液体阴，但发挥疏泄功能需要阳气，用阳。当归白芍就是给肝脏提供充足的原料。白及里能吸风止痒，很多人眼睛痒其实是风在作怪。石决明能平肝潜阳，眼球发胀往往是阳气上亢造成的。但是这里有个我的临床经验，南方的朋友要特别注意，如果你用了明目地黄丸没效果，可能不是因为阴血不够，而是因为体内的水路被堵住了。什么意思呢？南方湿气重，很多人体内水湿很多，但是这些水湿堵在了不该有的地方，该去滋润眼睛的阴血反而去不到。这种情况下，你可能需要先吃几天陈皮六君丸或香砂六君丸，把水路打通了，再用明目地黄丸，效果往往会更好。第4个，麦味地黄丸，心肺肾3脏同补。最后一个是麦味地黄丸，又叫长寿地黄丸，它的覆盖面全，可以说是地黄丸家族的全能选手。它是在6味地黄丸的基础上加了麦冬和五味子。麦冬是滋阴的药材，能滋心阴、肺阴、胃阴和大肠阴。五味子是收敛药，它五味俱全，主要味道是酸。中医有个说法叫酸甘化阴，所以五味子和其他补阴药搭配在一起，补阴效果更强。而且五味子还有安神的作用，还能收敛止咳。不过这个止咳针对的是慢性咳嗽，急性咳嗽可不能用。接下来我们看看它的适应症状：潮热盗汗、咽干口渴、慢性咳嗽、气喘、消渴，类似糖尿病症状；遗精、心悸、心烦、失眠多梦、卡血，动则气喘。麦味地黄丸既可以治疗肺肾阴虚，也可以治疗心肾阴虚。现在大家知道了4种地黄丸的区别，但问题来了，如何判断自己应该用哪一种呢？我教大家一个简单的判断方法。第一步，看主要症状，如果主要是反复口腔溃疡、长痘痘、遗精，用知柏地黄丸；如果主要是眼睛干涩、视物模糊，用杞菊地黄丸；如果眼睛问题比较严重，还有眼球发胀，用明目地黄丸；如果有心烦失眠、慢性咳嗽、气喘，用麦味地黄丸。第二步，看火的性质，这里有个关键点要记住，虚热和虚火是不一样的。虚热是弥散的，表现为低热、潮热、五心烦热，就像整个人都在冒热气；虚火是局部的，表现为口腔溃疡、痘痘、遗精等，就像身体某个地方着火了。知柏地黄丸主要针对虚火，但虚热也可以用，只是不是最佳选择。第三步，看体质特点，如果你经常感到腰膝酸软，那基本上都可以用，因为这是肾阴虚的基本表现。如果你特别怕热，手心脚心爱出汗，优先考虑知柏地黄丸。如果你眼睛问题突出，优先考虑杞菊地黄丸或明目地黄丸。如果你经常失眠、心烦，优先考虑麦味地黄丸。但是以下情况不要随便使用地黄丸。地黄丸中的熟地黄比较滋腻，脾胃虚弱的人吃了容易胃胀、腹泻。如果你经常消化不良、大便溏稀，建议先调理脾胃。感冒时吃滋补药，就像闭门留寇，会让感冒更难好。如果你舌苔厚腻、口苦口臭、大便黏腻，说明你体内湿热较重，这时候吃地黄丸可能会加重湿热。用药小技巧，最佳服用时间，空腹服用吸收更好，但如果胃不舒服，可以饭后半小时服用。服用方法，知柏地黄丸用淡盐水送服效果会更好，因为知柏地黄丸是清虚火的，不是降火。要是想用它连清带降虚火，用淡盐水送服，因为咸味入肾，
盐水有降火的作用，其他的用温开水就行。疗程安排一般连续服用1到3周为一个疗程，症状改善后停止用药。六味地黄丸和麦味地黄丸可以减量，长期服用，用以调理身体。配合调理，服药期间要注意休息，避免熬夜，适当运动，饮食清淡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让我们快速回顾一下。知柏地黄丸专治肝肾阴虚导致的虚火，主要针对口腔溃疡、痘痘、遗精等虚火问题。杞菊地黄丸主治肝肾阴虚导致的眼睛问题，如视物模糊、眼睛干涩。明目地黄丸是眼睛问题的升级版，连眼球发胀都能解决。麦味地黄丸是全能选手，心肺肾3脏同补。今天关于地黄类中成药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希望这些知识能帮大家在买药用药的时候少走弯路。要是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别忘了点赞关注我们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